这里是意大利。提起意大利，或许你会想到擅长穿搭、说话必然手舞足蹈的各年龄段人群，或许你会想到披萨、意大利面，或许你会想到兰博基尼、玛莎拉蒂。而来到这里，我发现和我们相比，这里的人或许更具备感知快乐的意识。这次的意大利旅行，我看到了世界上第一所大学，位于博洛尼亚的博洛尼亚大学，看到了玛莎拉蒂标志的设计灵感波塞冬雕像。在罗马穿过一个个破旧的小巷子，走到罗马斗兽场、万神殿，仿佛回到了罗马帝国的辉煌时期，感受着传奇与魅力。在意大利，仿佛人与人之间没有界限，晚间时刻常常看到在路边举着酒杯畅聊的人群，有可能他们也只是刚刚认识。我看到了仿佛小时候那种人与人之间淳朴的亲近，但现在我们每个人疲于奔命，这种淳朴的亲近仿佛正在被消磨。在这里，或许不需要带有目的的游览，拿着个冰激凌在破旧的小巷子里穿行走走停停，或许就是最适合这个国家的旅行方式了。伦敦时间上午10:09，这里坐标斯坦斯特德机场。当地时间下午4:27，这里坐标博洛尼亚，现在去酒店的路上。进屋了啊，这个视角还是不错的。当地时间13:41，这里坐标博洛尼亚中央车站，准备上车前往罗马。下午4:21，这里坐标罗马，到了，坐了2个多小时火车。这个罗马这边的地铁、公交通票大概也就是这样的一个购买方式，单程24小时、48小时、72小时、7天，还有就是月票。买了一个72小时的，18欧。罗马这边的地铁相对之前感觉去过的哥哈、马德里那边的地铁还是显得稍微的老旧一些感觉，而且我不知道是不是就这一站的原因还是都这样，比较闷。其实未来几天多坐几站慢慢感受一下。这个酒店的电梯好古老啊，是这个需要自己手开门的，这种类似于那种老电影那种当中的。这边是地铁站，出来之后直接面对的就是罗马斗兽场，可以看这边还有，竟然还有中文的提示。现在已经进到罗马斗兽场里边来了，刚才门口还挺吓人的，就是安检的还有他这里边的这个安保人员都是随身带这个东西的。本来是想坐电梯的，看来我这个条件不符合啊，3项条件我没有1项符合的。到了2楼之后，这边上来以后是转一个圈，刚好转到君士坦丁凯旋门这个位置。许愿池这里，这个人是一如既往的多，尽管现在是已经接近于日落了，但是这个人游客仍然是络绎不绝，可能大家都希望来这里许下自己的一个美好的愿望吧。
OK. Grazie. Grazie. 在这里看到了地铁上拍婚纱照的新人。哇，坐标梵蒂冈，跨进这个门，到了这个世界上最小的国家，啊，国中之国。这边是纳沃纳广场啊 ，Piazza Navona， 我不知道我念的准不准啊，不准勿喷。这个过去其实这边是古罗马贵族的娱乐场所，但现在这边已经成为了罗马这边的广场的打卡圣地。顺着纳沃纳广场走过来不远，这个就是万神殿。据说这个是唯一一座完整保留的神圣罗马帝国时期的建筑，里面供奉的是奥林匹斯山的神。虽然就是万神殿这边它是免票，但是排队的人仍然是很多，所以还是排了一阵子的，现在才刚刚能进来。万神殿去往真理之口的路上，这边是路过了威尼斯广场，罗马最大的广场，位于罗马的市中心。这里现在正在排队的就是真理之口，也是赫本拍摄罗马假日的取景地之一，间接的跟奥黛丽·赫本女神握了个手啊，这个。据说就是，凡是骗人的人伸进这个手里面就会被咬住，啊，我没有被咬啊，说明我还是个诚实的人。来意大利肯定也不能避免看魔术店啊，这个叫 叫这个叫什么？我不会念啊，这个仍然是琳琅满目的道具。啊，在意大利能吃上这个，哎呀，幸福啊！